刚才是雨夹雪，现在雨已经停了，现在已经是完全在下雪了。天气预报说是下雪，结果现在是在下雨啊！我现在去买个雨衣，之前的那个雨衣烂了，就买一个这个人穿的这种电动车雨衣。哦，这下的也不完全是雨呀，是雨夹雪。下的是雨夹雪，我倒是希望它下雪。下雪的话，对骑行的影响没那么大，路上还好一些。纯下雨的话就很难搞。这边又有一个超市，进来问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雨衣。要卖有雨衣吗？没有。这好家伙，这让我上哪儿找去啊？天哪，这上哪儿找卖雨衣的去啊？终于买到了一个雨披，感觉穿在身上好搞笑啊！是电动车雨披，特别大，这样不怕雨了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现在骑着骑着之后，这个雨开始变成雪了，变雪了就好了，下雪就好了，下雪，等会儿这个雨衣就不用穿了。现在是莱西市的威海西路，一路向西。今天风比较大，最高风力能达到5、6级。刚才是雨夹雪，现在雨已经停了，现在已经是完全在下雪了。所以我决定把雨衣脱了，直接把雨衣脱了更方便骑。骑到这边的时候，闻见了一股咖啡的香味，非常非常香。然后呢，有一个公交站牌，我看上面写的是雀巢公司。这里面工厂应该就是雀巢咖啡，做咖啡的工厂。路过山东省莱西市第2中学。现在下着雪，刮着北风，哇，这北风刮的这雪像箭一样，嗖嗖嗖的出过来。地里面现在种的都是小麦苗。今天这个北风啊，呼呼的，北风太大了。现在行驶到农田里的一条路上，四周全部都是麦田。不下雨了，也不下雪了。这个河面上风好大呀，右边是一条河，自行车都快推不住了。现在是下午2点40，到达云山镇，到这个镇上来吃点中午饭。刚才在这个镇上转了一大圈，那饭店都关门了，都没有开门，就这家羊汤馆是开门的。过来喝个羊汤。吃饱喝足，继续出发。哎呀，这羊肉汤真是太好喝了！一碗羊肉汤热乎乎的、热辣辣的，里面放了那个胡椒、黑胡椒，然后还放了那个葱花、大葱花，热乎乎的喝上，哎呀，太舒服了！现在浑身都暖和呀，刚才都冷的不行了，又冷又饿的。
喝了点羊汤，吃了点油饼 ，OK。接下来要继续出发了，还有23公里到平度市。今天风特别大，这两个风车都转得特别快。这个风车它就是不转，不知道为啥。前方到达平度市，天又快黑透了。天一黑，我就又到达了一个新的城市。每天到一个城市。现在已经到达今天的小旅馆了。今天的小旅馆是31元，是一个双床房。好久没有见这种双床房了。不过以前经常订房间，订了以后就给一个双床房，这还能看到大街上。这房间，这天花板不知道怎么掉了，上面还有一个吊扇。这有柜子，看里面是什么蚊香，不知道鞋垫什么的。有一个烧水壶，挺好的，有烧水壶太棒了。呀，这是窗帘，看这脏的，哎呀！今天晚上睡这个床吧，怎么没感觉有暖气呢？这屋里没有那个暖气。哎呀，看那墙脏的啥样子！在山东这边住小旅馆好像都没有暖气。昨天住的那个有暖气片，暖气也是凉的。后半夜的时候，我睡在自己的睡袋里都给我冻醒了。然后最后把他们的被子又盖在我的睡袋上，才勉强睡着了。今天晚上还是睡在自己的睡袋里。它是怎么没有被子呀？这是被子吗？哦，这是被子哦。给的拖鞋、垃圾桶。行，挺好的，挺好的。30元小旅馆对我来说已经条件非常好了，非常不错。这边有一家临沂炒鸡，好想吃啊，应该不便宜，算了，去吃盒饭吧。美滋滋美食，哎，我在网上看见了。这可以打包是吧？有热菜吗？热菜在这儿。哦，这怎么卖的呀？论斤称。论斤称的。好的吧？那2个吧。这2个啊，都一样，少来点哈。啊，对，一样少来点，对。米饭你吃几个？1块5一份。要1份米饭吧。我给你加热哈。好。这锅里是啥呀？这什么丸子呀？这是？那个是猪肉的。猪肉丸子，这个是酸菜是吧？酸菜。这东北那个酸菜。对对对。哎，盛完了加点汤，热乎乎的。要这个丸子吧，过来，这是这怎么卖？这怎么卖？这是201斤。哦，论斤的。这几个行不行？行，够了够了，少来一点就行。盛完了我给你加点汤。对对对。香菜是吧？啊，要香菜。菜已经买回来了，这么一兜菜，是不是买的有点多呀？这老板娘手一抓了这么多，装在我的碗里。这还有一个丸子汤，尝尝这个丸子汤怎么样？好咸呀，太咸了，加点开水。咸的发苦。尝一下这个肉，红色的。甜的。这个是今天的米饭。这米饭不是给我放微波炉里加热了吗？为什么还是凉的？
蘑菇，蘑菇好吃。木耳炒鸡蛋，天天在路上吃不好饭，逮到一次吃饱饭的机会，多吃一点。这丸子一看就是自己做的那种，形状都不统一，有圆的有长的，尝尝这个汤，还是有点咸。这样就知道刚才那个汤到底是有多咸了。这丸子挺好吃的，我这里距离下一站潍坊还有70公里，明天不知道这70公里能不能骑下来。多吃点饭，补充一下能量。现在我的腿都是疼的，希望明天早上能休息好，直接骑到潍坊。OK， 今天的视频就是这些喽，拜拜。